上这里边寻找俩孩子去，也不知道战果如何。这儿呢。叫唤了，难道又抓到啥了？这俩孩子刚喊不走，后来说走吧，完了挺听话的，我感觉走挺可怜的，像没玩够似的，所以我们俩决定偷偷的再去买点币子，给他俩点惊喜。一次性都玩够了，是不是？那50块钱玩稀里哗啦的，就咱俩小孩。这俩孩子在哪儿呢？这俩孩子一听币子声，嗷家跑过来了。瞬间不一样了，看没那俩孩子，哎妈，这嘴都快裂了，耳朵跟去了。你要知道，咱俩平时没有时间去陪伴他俩，这好不容易回来家能好好玩玩，是吧？怎么就总爱抓娃娃呢？这个也跑这抓娃娃来了。你能不能行了你？这个不行的，这个。啊，就这个，啊，就这个。啊，这爪子有问题啊。那你还投币子？没看着吧？是他有问题还是你有问题啊？我也混了几个币子，我跟你们说，其实小的时候我也可喜欢玩这些东西，但是没有这个条件，实力不允许。现在给孩子买。30年后实现愿望是吧？但是也玩的不太那个啥呀，羡慕他们呀。20多年前没有那个条件，20多年后玩了还得羡慕他们。即使家里面很多了，还是喜欢不一样的哈。完了，笑笑刚才又收获了一枚娃娃。又收获一枚。挺厉害呀，厉害吧？挺好抓的那个啊，粘液完了，太沉了，这样子太沉了。咱俩开个车吧，姐，好久没玩了。这是在网上学的教程，一顿晃爪子。姐，事实证明网上学的没有用，晃爪子它也抓不上来。又抓到了，谁抓的？笑笑。哎，我看看你俩这个，转过来我看看这娃娃，哎，挺好看，真好看。又抓到一个。我姑娘就抓小的，你姑娘抓大的。
最后两个币子，最后一站啊，看能不能抓上来。哎呀，没事的，没事，这么多了。这些就是今天我们的收获，来悄悄拿着，摆一下来。收获了一包水塔。走吧，这个玩开心了吧？开心。还有一大堆小玩意儿，知道怎么去？挂包上。萌萌给你抓的，我姑娘都给分配好了，一人一个，就一个家族的。啊，你一个家族的啊。一个家族的，他俩说好开心呐、啊。陪孩子们都玩完了，我们下楼换换衣服。过年了，我们也得给自己添套新装备。孩子们都过两天再去逛一下，他俩说要自己选。瞅瞅这俩孩子，整这俩娃娃爱不释手的呀。他俩来了鼓掌的。最后一人一个冰淇淋，结束我们愉快的一下午。